好，现在上场的是彭程和金阳，来自中国的双人滑选手。表演滑，彭程和金阳向我们展示了他们在短节目和自由滑当中截然不同的表演，这个感觉也是让我们眼前一亮啊，让我们看到了不一样的他们。在2019年的世界锦标赛呢，他们是第四名，四大洲是第三名。2020年的四大洲锦标赛，他们是创造了短节目的个人最好成绩，当时摘得了银牌。他们在前两年的进步是飞速的，直接跻身到了双人滑的一线，让大家眼前一亮。那这个赛季的短节目，他们编排了新的作品，短节目作品是《时光倒流70年》，节目整体感觉还是非常的扣人心弦的，并且他们又是非常有能力的选手。但比较可惜的是呢，这次比赛他们的短节目和自由滑的发挥都并不是太理想，最终排在了第5名。